今天带你逛的是超级 Dick's， 它可以有这么多东西给你看。这个300块，哇，这真的大到这样子比较卫生。怎么样才拍得出那个有多多啊？真的超夸张的。这东西穿不臭也很神奇，很会礼拜。无缘的包，说是说只要有心，在哪里都可以运动。但在美国，资本有1万种方法把运动包装成让你掏钱的理由。嘿，我是兔兔，旅居美国，代购15年，玩鞋30年。今天让我带你们逛逛 Dick's Sporting Goods， 听名字就知道他们是卖体育用品的，他们还是全美最大的连锁体育用品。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 Dick's 这个资本游戏是怎么玩的。准备好了吗 ？3、2、1 ，Let's go！你以为今天带你逛的是一般的 Dick's 吗？不，今天带你逛的是超级 Dick's。Dick's 是又大又全又专业的体育用品，全美有700多家 Dick's。今天逛的超级 Dick's 目前有35家，还在持续增加中。Dick's 的门市都很大，品项很齐全，涵盖的类别也很广，商品深度也不错。那么大一间跟那么多东西要能运作的好，就必须很专业。我跟店员聊了很久，确实有专业。体育用品跟鞋店不一样，像 Foot Locker 那一类型的属于鞋店 ，Foot Locker 也变成是 Dick's 的了。这个未来有机会再细说。鞋店卖的是运动鞋加运动服，还有一些类似专门卖跑鞋的跑步店 （Running Shop） 那种比较垂直。Dick's 当然也有运动鞋、运动服，但多了装备，多了器材，多了各种只要能绑上运动的产品。上山下海，基本上就是任何能让你掏钱买的运动装备，这边几乎都有。就它这里真的是美国小孩，从小小孩到青少年到大人，所有你会玩的运动啊，你能有机会花钱的东西，它都有。这真的很厉害哎，对吧？这真的很猛。Dick's 是大型的体育用品，有足够的陈列空间，提供消费者最直接的体验。你可以挥高尔夫球杆，挥棒球棒，试投篮球，试划船桨啊，现场也有露营的马桶。那这个可能就不能适用。在这种超级 Dick's 还有攀岩场，也有挥棒打击区，那要租金要预约，而且空间超大，不压迫，也不会有 sales 一路紧紧跟着你。真的超夸张的，真的很少有一个体育用品店啊，它可以有这么多东西给你看，让你摸到啊，这个就是实体的价值啊，你永远没办法取代的。不知道怎么样，不知道到底怎么样才拍得出那个有多多啊？Dick's 跟超多品牌都保持着合作关系。美国太大，很多品牌没办法在很多地方都有门市，但很多地方都有 Dick's。同时 ，Dick's 也发展了几个自有品牌 ，DSG、Vast、Clear， 品质也都还不错，价钱就见仁见智啊。自有品牌毛利高，所以每个零售商都很爱发展自有品牌。像这个就是它自有品牌 Vast 的，它这个88。那这个自有品牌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如果定很便宜就没价，不卖贵，品牌没有价值；卖贵再打折，就伤害品牌价值。这是做自有品牌最难的地方，最纠结的地方。不过他做这种东西啊，确实是美国人上班族都穿这样，所以他做自有品牌也不是没有道理啊。然后就这么大的门市，这么多的客流，这么多的会员。故事要从1948年说起。江湖传说，其实年轻的迪克原本是在一家户外用品店打工。老板问他，如果有300美金，他会怎么打造一个钓具部门？年轻的迪克把计划做出来了，老板觉得他懂个屁，就把他炒了，有点莫名其妙。但故事就是这样嘛。那失落的迪克回家后，他母亲表示，那不然你自己做吧。于是迪克得到母亲的天使投资，用300美金开始这个超巨体育用品帝国的传奇之路。但这些都是故事，我们就以轻松的角度来听资本怎么说故事就好了。但从这个起点可以看出，Dick's 的本质并不是针对 exercise 所谓运动的运动，而是 activity 更像是活动，户外啊、狩猎啊这种更生活化、贴近大自然的活动开始。随着时间的演变啊，从社区运动用品发展成今天的连锁运动用品帝国，这也完美体现了 Dick's 的嗅觉和适应能力。Dick's carry 的品牌超级多啊 ，Nike、Under Armour、Hoka、On、NB 这些耳熟能详的都有，很多户外用品的品牌也都有，穿的戴的从头到脚都有。这家还有勃肯，我的妈呀！这东西穿不臭也很神奇。如果你跟我一样是摆拍装备组的，运动服、运动鞋这边都有。如果你是实用器材装备组的 ，Dick's 有很多器材、周边，满足基本需求的装备这边也都有，而且选择真的很多啊。OK。应该说有盖子的杯子这样子比较卫生。我们上次没买的无缘的包，拿篮球当例子，球鞋、球衣都有，篮球篮筐都有，裁判的衣服有，教练的战术板有，连 NBA 球员洗澡后擦身体的毛巾这里也有。说实话，现场的折扣一般般，毕竟 Dick's 不是折扣店，现场折扣就那样，但就是方便跟齐全嘛，这个就见仁见智。而且有一些器材本来就不太会进折扣店或是进 Outlet 的。
但是还是有便宜可捡的。Dix 规模大，东西多，如果会上网看，就要看它的网站，这是网站独有的魅力，也是实体无法取代的。他们网站经常会出现所谓的折扣出包，经常是早上改折扣，中午发现改太低了，下午就又改价钱。这种可能就是他们后台一样按照全面性的折扣，所以有的东西折扣起来很夸张。如果 too good to be true， 那就真的是 too good to be true， 因为我就有碰过好几次，看到好东西真的就要马上下手。我有超多东西就是这样手滑的，算是被迫买单。那 Dix 的 Reward Program 也很好，他们号称有3000多万会员，这种消费基点的半强迫式刺激回购，如果给的很大方啊，真的非常迷人。像我做代购的，或是我朋友办活动的，经常需要大量订购商品，而累积下来啊，那个回馈真的是有够迷人。我就是受害者，还是受益者。Dix 经历了2次巨大的蜕变，第一次是形象的转变啊，从传统的狩猎钓鱼形象转向更现代、更适合家庭的运动健康的形象。主要就是 Dix 从2018年开始大幅缩减所谓狩猎用品部门，店员说2021就完全没有了。这个动作让 Dix 付出巨大的代价，甚至导致家族内部冲突，成本非常巨大，但也成功转型为家庭运动健康日常这种模式。成功的从 activity 跨越到 exercise， 削减狩猎用品部门的过程，真的有 Iron Man 第1集的那种既视感。第2次蜕变是与巨头 Nike 的博弈，故事背景是在2017年到2022年 ，Nike 全力推行 Consumer Direct Offense 策略，白话文就是 DTC Direct to Consumer， 手段就是砍经销，强化直营，提高自己的毛利。那你们呢？你们就自己看着办吧。Nike 这一举动啊，一瞬间让经销商空出一堆陈列位置。就结果论，就是这些位置当然不会空着，而是由 Hoka、On 啊、Brooks 这些品牌补上。这也让 Dix 有底气硬刚 Nike。同一时间 ，Nike 那时的 CEO 的一堆神操作，这个太奇葩了。也是我们未来再细聊。那 Nike 短期内毛利是提升了，但长远下来，还没等到长远就尝到苦头了。这个300块，对啊 ，Nike 如果之前一直专注发展这些啊，就不会这样了。Nike 这一套7伤拳打下来啊，不确定有没有伤敌800，但绝对气死1000。但是世上没有永远的敌人，瘦死的骆驼比马大，更何况 Nike 只是瘦了，所以 GoGo 依旧是老大 ，Dix 也依旧是龙头，强强合作只会强强，所以最后他们当然和好了，而且比以前更好，比以前更紧密，比以前更大胆。很多 Dix 的门市调整出更大更漂亮的店中店的形式，专门陈列 Nike 的产品都摆在最大、摆在最显眼的地方。哇，这真的大到，它这一个 Nike 的 section 比很多 store 都大。而且现在连他们的会员系统都绑定了 ，Dix 可是有1000万会员的哦，这也再次把 Dix 推向另一个高度。所以，这世上最不该做的事就是给对手机会。好啦 ，Dix 就逛完了。Dix 的2次转变都是巨大的，但还好结果都是好的。我是兔兔，代购15年，其实我也经历了2次重大的转变啊。午夜梦回，我也会去回想啊，如果当初没有果断的转变，今天的我不知道会在哪里。如果现在的你正一帆风顺，恭喜你，好好把握。如果你正面临挑战，站在需要转变的十字路口，不要怕，勇敢的转变吧。OK， 如果你喜欢美国生活、shopping、折扣店这类的内容，我们每周都会更新，别忘了订阅，这样就不会错过了。有什么店想看、想听我聊的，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人生继续，我们下回见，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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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